三角洲音效设置和画面设置同样重要，好的画面设置可以让你更容易的发现敌人，但音效设置也很重要。HRTF 到底要不要开？入耳式耳机和头戴式耳机到底选哪个？耳机 EQ 设置对脚步和信息的获取是否有帮助？本期视频带你一探究竟，看完显著提升你的听声辨位能力。首先，这里是我游戏内的音频设置，大家可以先照抄一下。然后 HRTF 这个功能，很多小伙伴都不知道应不应该开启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看描述啊，使用目前最先进的空间音频技术，提升游戏体验，提供身临其境般的感受和360度的全方位精确感知。好，我们直接上测评，未开启的状态，敌人围绕我们的脚步。开启状态，敌人围绕我们的脚步。可以发现，开启 HRTF 后，脚步声音会更重，声音的立体感会更强。但对比关闭状态下，两者的声音方位和指向性基本都是一致的。我们来测试敌人移动并开火时，感受一下两者的区别。关闭时，开启时，可以发现，开启后敌人的枪声会变大，更容易定位枪声的方位，但某些情况下可能会影响你听脚步。直接说结论啊 ，HRTF 还是推荐开启的，特别是喜欢打室外和远距离交战的小伙伴，你能更快的定位到敌人开火的方位。在近距离时 ，HRTF 放大的枪声可能会盖住脚步声，但实战中我好像并没有感觉到有很大的影响，所以说 HRTF 还是推荐打开的。接下来是耳机选择，到底是入耳式好还是头戴式好？这是我常用的几款耳机啊，入耳式有1个，头戴式有3个，价位都在100到1000之间。首先，入耳式的监听耳机。隔绝周围环境音的效果非常的好。如果你所处的环境比较嘈杂，入耳式耳机会让你更加沉浸的游玩游戏。而且入耳式耳机是直接贴着耳道的，对静步声和细微声音的感知会比头戴式耳机更加敏锐。但入耳式耳机长时间佩戴可能会耳朵疼，并且由于不透气啊，耳朵里面可能会痒，不适合长时间佩戴，并且玩网游时需要单独配置一个麦克风跟队友交流，实用性比较差。头戴式耳机基本都配备有麦克风，长时间佩戴耳朵也不会难受。不过个别耳机可能会夹脑袋，有些戴起来可能会很闷热。同价位的头戴式耳机的音质都比入耳式要好，追求更好声音体验的小伙伴，头戴式耳机会更适合你。而且现在大厂的头戴式耳机都可以通过自家软件调节 EQ， 也就是均衡器，提升脚步声的同时降低枪声。接下来演示我自己设置的 EQ 开启和关闭的效果。未调节 EQ， 敌人的脚步声。调节 EQ 后，敌人的脚步声。可以发现啊，调节 EQ 后，脚步声会更重，并且声音也会更大，更容易能听到颈部的声音。这里注意啊 ，EQ 设置是因人而异的，我的不一定就适合你。如果你的耳机支持 EQ 调节，可以跟朋友上车，在游戏内调节一个你最舒服的三角洲 EQ。当然，如果你懒的话，可以直接照抄我这套 EQ。最后呢，给大家推荐我常用的100元价位的2个耳机。第一个呢是入耳式蒙尼的 XB55AP， 这款呢是我用了好多年的耳机，隔绝噪音效果非常的棒，游戏内细微声音和脚步声音的反馈都非常的好。原来是100多啊，现在国内好像停产了，而且也涨价到400多了，可以自行搜平替啊。第二个头戴式漫步者 G2 无线 7.1 版本的，我个人是非常不喜欢头戴式耳机的闷热感的，但这款佩戴起来非常的舒服啊，一点也不热。最主要是可以自定义 EQ 参数，增大脚步声，降低枪声干扰。自己测试后呢，也可以调节出最适合你的 EQ 参数，这个是非常好的。然后你不打三角洲的时候啊，玩其他3A 大作或者看电影的时候，可以打开7.1环绕声，能大幅提升声音的音质和空间层次感。然后这款续航也比较久啊，每天8个小时，可以大概用个半个月左右，不用充电。249的价位也比较亲民啊，很适合大学生和刚毕业的小伙伴们入手，大牌子也比较值得信赖啊。好了，看完本期视频，希望能帮助你找到最适合自己的音频设置。我是钱宇，每日分享干货攻略，3连不迷路。我们下期再见。